江医生，医馆的事情必须帮我。不行。为照顾安心亲子鉴定的事情，你也有份。那是你逼我的。归根结底，是你的失职。曝光的话，后果你是知道的。只要你帮我这一次，顾安心的事情我会让他石沉大海。我不相信什么一言成名，我只相信百炼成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桃子影视，我是你们的桃子姐姐。电视剧《一不小心捡到爱》快要接近尾声了，这部剧的坏人也一一浮出水面，所有谜底都在等待破解。剧中安心是顾爸的亲生女儿，是红姨在安心的亲子鉴定上做了手脚，导致安心妈妈抑郁跳楼自尽，还利用雨果对付安心，手段极其残忍。但是当年的意外并不是安心所为，背后狗鬼使坏的还是红姨。蒙在鼓里的雨果并不知道，在事情发生之后，顾爸非常生气，也就是在这个时候将安心赶出顾家。从剧情中可以看出来，当年安心和雨果一直是非常亲密的朋友，可是因为一个意外，雨果的手受伤了，这导致他也不能再从事自己喜欢的工作。雨果这么多年一直认为是安心害的他，因为雨果当年才华横溢，小贝觉得他认为安心会嫉妒他吧，可事实上安心根本不知道这回事儿。看到自己曾经好朋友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安心也一直在追查这件事情的真相，但是雨果就是不给安心解释的机会，安心也表示无奈，就这样让误会重重发生。随着剧情的播出，雨果发现安心这么多年并没有伤害过他，是自己认错了人，一直在帮坏人置安心于死地。安心毕竟是一个善良的女孩子，并没有因为雨果所做的事情恨雨果。之后真相大白的时候，雨果才发现自己只是一颗棋子。这天安心雨果重归于好，当面揭穿红姨当年真相，激怒顾爸拖出去斩了。其实生活中这样富贵家庭未必是一件好事，这样家庭之间的相互残杀还需要比咱们普通人更强大的内心，所以咱们也没必要羡慕别人的生活，开心过好自己的每一天才是王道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就点赞关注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